ば赤停止です。斜めに2つだったら。我们先去外面。去外面吗？去外面一下。应该搞不好没有人呢。这个要开，要等一下。嗨，看一下，这应该是你的观众吧？松，是的。我们等一下好了。大家好，有人了吗？你们丢。嗨，我们呢？我们现在来到做蛋糕的地方了，然后我们要请观众帮我们选一下。哎，但是你要这个。那看起来难做。哦，真的吗？有没有观众想要 MND 做什么？怎么又是你啊？点 MND。这个吗？哎，这个是季节限定，我给他们看一下。你们想要咪咪蛋做哪一个？他们让你做奶冻卷呢。是吗？奶冻卷，有哪个像爱心小蛋糕的？草莓巧克力最大，他们好像喜欢，没有红豆蛋糕啊。没有红豆蛋糕，没有蟑螂蛋，没有抹茶蟑螂蛋。可以一起做，都可以一起做，都可以一起做。好像没有了吧？还有吗？面包。哦，这是面包类的。吐司啊，小包子，真奶爆浆，红豆奶冻卷，只有草莓奶冻卷。对啊，只有草莓的。彩啊，他们说你看，我就说。别吧，这看起来超难的嘞。翻糖蛋糕，这一定超。翻糖什么意思啊？翻糖就是那种一片糖浆。别吧，它只有蓝莓夹馅。感觉不好吃。蓝莓是酸的吗？感觉超不好吃的。做爱心蛋糕，好啦，哈。草莓或巧克力选一个。那我们做一个蛋糕，他们想要叫我们做爱心蛋糕。好。你想选哪一个蛋糕？蛋糕给你选。草莓巧克力。蛋糕走这个。你说这个吗？好啊。那这个千层。千层也不